早，大家！我把这边墙变成了植物墙，大部分植物都摆在这边了，还挺好看的。这两个柜子今天人家来拿，我们在eBay上把它卖掉了，买的时候400多，然后卖了100多，以为还要卖个几天呢，没有想到几个小时就被抢了，还有好多人收藏，好多人问。其实，在eBay上面就是，如果你想卖得快，你就卖便宜一点，很快就能出手了。然后把它卖掉之后，这边就可以添置冰箱和新的家具了。他们已经带走了，这样空下来以后，我们就好操作了。睡着了，采访你一下，你对这个新家还满意不？小乖乖，睡吧睡吧，宝宝，睡吧，好吗？什么声音啊？这是掉了口水了吗？来啦！艾拉，采访你一下，你对我们的新家还满意不？你怎么那么上相啊，宝宝？今天带艾拉出去，又有德国人问我是不是养的狐狸，我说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他说你的狐狸好可爱呀。爸爸回来了，你看爸爸回来了，你不去迎接一下爸爸吗？爸爸买了肯德基回来。盘子都准备好了，哇！又买了全家桶，现在肯德基全家桶好划算啊！哎，这全家桶怎么是个方的？没有那么多嘛，哦，2个薯条加1个全家桶才9块9，好便宜啊！我鞋今天画了一半还没画完。准备先吃饭，一会儿继续。我刚刚睡了一个午觉，2个孩子都陪着我在沙发上。哎呀，睡得好香啊！妍娜，看这个，太搞笑了，怎么这么逗啊？这睡姿啊！叫叫他，米卡。你看，米卡，空，米卡空，快过来！你怎么跑到下面去了？刚刚还陪妈妈在沙发上，怎么睡着睡着都滚到地上去了？哎呀，你看，你太可爱了，宝宝。我们订的冰箱终于到货了，我今天让人家帮我扛进来了。
好大，是海信的。我没有想到在德国还能买到海信的。这个是4开门的，是我们根据我们家的尺寸挑选的唯一合适的。现在房东的那个冰箱呢太小了，所以我们还是决定再买一个了。之前双开门的那个冰箱留在原来的家里面了，因为厨房什么的都一起给别人了，我们就想冰箱也留给别人吧，所以就再买了一个。你们家新买的冰箱都是这样送过来的吗？这个是不帮忙从这个架子上移下来的吗？天哪！好了吗？好了。这个真的是一个巨大的开销。我给抬一下，你下面称别。我说1、2、3，3个人抽的。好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不行，完全不行，它这个卡在泡沫上了，这个，它是有凹槽的，卡进去的。不可以把这个泡沫摧毁吗？我觉得是从后面走的，因为后面有2个凹槽。我去。这边我已经出来一点。你可以吗？它这个出不动啊。哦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来。哦 ，Oh my god！ 吓死我了！还好，看工作。拿得着吗？铁板的呀，可以压里面。哦，你是用鞋垫的？对啊。你太牛了。这地板会滑吗？哦，那你要把电线拿下来吧。吓死我了！我好害怕你会倒下。我给2只狗买了一个梳子，哇，这梳子简直太好用了！它们俩现在都在掉毛期，家里到处都是毛。我们已经收集了这一袋了，准备到时候给它们做个小枕头。哎，它还挺愿意用这个梳子的。是吧？有这个原因。不是啊。我们家里的梳子他们都不愿意用，就一用他们俩就很反感，好奇怪啊！之前都不让梳的。咦，人家不让你梳啊。哎啦，爽不爽？爸爸的服务怎么样？打个分呗。享受的嘞。我终于把18号的订单赶完了，是不是18号是好日子啊？大家都要送礼啊，瞬间松了一口气呀。我挺喜欢这双的，我们叫它日本风，其实上面是一个小悟空，能看得出来吗？还挺有感觉的。然后这边是仙鹤，还有花卉。
这个就是另外一个风格了。这种红配绿其实还挺好看的，因为它们的饱和度都调的比较低，我专门选用就是不要明调，这种饱和度低的放在一起就会觉得舒服一些。我喜欢这一面内侧的，鞋带还没有穿啊。反面其实是这个，是为了这个，就是网上很火的那个青蛙。我不是很喜欢这个，但是萝卜青菜各有所爱嘛，顾客喜欢就是 OK 的。这边呢都在等待打包，都是浮世绘啦，只是这一双加了花，我还挺喜欢画花卉的。我记得小时候学画画，最先学的就是花卉了，然后其他的都只是单面的浮世绘。浮世绘订的人还挺多的呢。